很大的力气啊！越是这种人迹罕至的地方，才能找到黑鱼啊，自己安心在这钓。不然你在河边人来人往的地方找到的，谁看见谁去钓。这种地方一般不来人的。你看，芦苇这么高，后面又是茂密的树林啊，就在前面坑里有黑窝。我去，步行的有点远，都给我走累了。第一个窝子在这边啊，在那边拍摄还逆光，我们钓了有20分钟左右啊，不开口。也不是说不开口，有一个小口啊，但是没咬到假饵，所以说咱们到前面去，还有一个窝子啊，到前面去钓吧。看看这第二个窝子能不能给点力啊，放出一点线来。好了。没想到的是，第一个窝子没口，第二个窝子也没口。我一生气我就回去了啊，回家拿了2个花篮，我就跑来下花篮了。下午咱们来起花篮。今天早上钓不到鱼，下了花篮，现在就有情况了。我看2个花篮都飘起来了啊！哇，发现了，这个进了一个大黑鱼啊！我没拿皮裤啊，咱们只好脱鞋下去干了。哇，这个大呀，兄弟们，这条黑鱼很大。呜呼，太棒了！哇，这裤腿要湿了，要湿了，再往上挽一挽。哎呦，哎呦，我操，完了，我操，这么深啊！这个黑鱼好大，3、4斤的样子啊！把这个绳一抓，它就跑不掉了。看看。这大黑鱼漂不漂亮？这不就成功上岸一条，还得是下花篮啊！还得是花篮呀！看这个，漂亮漂亮，还有一条啊！我看那个花篮也飘起来了，飘起来就是进货了呗。那边可能稍微深一点，哇，裤子要湿了，没关系啊，搞鱼重要，搞鱼重要。这个不大点儿，斤把重，感觉就是斤把重啊。好，这条小了，这一对轻松拿捏，这花篮真的牛逼啊！哎呀，兄弟们，这黑鱼。窝子鱼不开口呢，花篮轻松搞定啊，2条。发现一个黑鱼窝子啊，但是鱼应该不大，所以说咱们把雷蛙换下来用软虫。可以看到这鱼子的量还是比较少的啊，特别少，也可能被别人钓过了，咱们试一下吧。不咬钩啊！哟，鱼还不小，籽这么少，鱼还不小呢，没想到啊！太出乎预料了啊！这鱼籽这么少，鱼这么大，看看和我的鞋子比一下，4斤左右啊，4斤多。看这地方有一个黑鱼窝，是不是看不出来啊？因为这不是黄窝啊，兄弟。